师、各位同学，大家好。这是我们今天要报告的题目：破解你的迷思，聚合物会导电。我是张一珍，他是陈华，他是土文慈。我们的指导老师是廖文硕老师。前言：地球上某些资源渐渐地被我们耗尽，而我们需要寻找代替的资源。代替金属的资源是什么呢？是聚合物。那它如何导电呢？就让我们为大家解说。探讨动机。我们在图书馆翻阅几篇文章后，发现这个题目是最吸引我们，而且与我们平时学习的导电知识息息相关，所以我们想更进一步的了解。导电的种类一般分成电解质、导体跟绝缘体。那电解质是利用其正负离子解离而形成导电。一般来说，溶于水或成熔融状态可以导电的就是电解质。那导体，因为它游离能低，电子易解离，易失去电子，所以加上它的能场比较小，所以能够容易导电。那绝缘体一般来说，它的能障太大，且它的游离能太高，所以不易导电。但是有某些高分子聚合物，却因为某些特质可以使它导电。那我们看到的这一张图，它是聚乙炔，然后它是在管壁上的薄膜。那日本的化学家白川英树呢，他发现了一个新的合成聚乙炔的方法。那他的方法呢是控制顺式和反式的异构物。那为什么他会发现这个方法呢？好，那就是有一个小故事啊。有一天，他的实验生就糊里糊涂的在合成聚乙炔的时候，不小心加了比平常多1000倍的催化剂，然后刚好搅拌之后就停止了，不想搅了，然后就生成了，因为它触媒太高了，所以就生成了像这样薄的那个聚乙炔。那这真是一个偶然的发现。那接下来要讲的是聚乙炔的特质。那我们看到这里，它的顺式和反式的乙炔的键长是不太一样的。那当我们很多乙炔合在一起的时候，它不一样长，就会造成它的不稳定。那所以呢，在它合成的时候，它就会尽量让它的键长变得一样长。那所形成的半站带，那什么是半站带呢？半站带的意思就是说，它的空价轨域很多，然后它的价电值很少。那价电子呢，就可以在空价轨域上面自由的移动，然后形成了导电。所以导电的高分子又叫做合成的金属。然后其实那个合成的聚乙炔的导电度已经蛮接近我们铜的导电度了。好，那这个是顺式的聚乙炔。那我们从这里看，把这里切一半，它的 H 和 H。然后 CH 和 CH3，那这就是顺式。那如果它是反式的话，它的 H 旁边不是 H， 它是 CH3。那这个反式的话，它是比较有对称性。好，然后共轭效应的话，它就是它的能量比较低，然后就会形成它比较稳定。然后刚刚有说的，它的键长比较平均。然后折射率较高，因为它的能量比较低，所以它的折射率就会比较高。那我们用到的原理就是1、2、2点，然后第3点比较没有用到。那掺杂，那其实这个原本的聚乙炔它是不会导电的。
那它是因为加入了一些金属的离子而产生的导电。那其实它注意哦，这里它不是因为有金属的离子而导电，它是其实它本身的价电子的移动，所以它不是因为金属。然后其实参展呢就很像是这个游戏，假设这里是16，那这个游戏它就完全不能玩了嘛，因为动不了，所以它必须要有个空间让这个数字能够移动。那我们就想象啊，把数字当作是电子，那因为它有一个空的空间，所以电子才可以自由的移动。然后，好，那讲了那么多，高分子会导电到底有什么应用呢？那就像我们平常都会拿的 iPad 或者是智慧型手机嘛，它们的那个面板就是需要导电高分子。它们原本是用 ITO 薄膜，但是那个东西太容易碎掉了。导电高分子呢，它能在恶劣的环境中保有相当不错的特性。那当我们累的时候，总是坐在沙发上看电视嘛。那电视呢，它也有应用到这个导电聚合物的那个应用。那就像液晶萤幕器啊，然后呢电浆显示器，还有 LED 灯、OLED 灯，还和太阳能电池等。那它也可以当可充电高分子电池。那在这里，高分子是液态的，还有化学感测器、抗静电剂材料。那为什么它能抗静电呢？是因为高分子它经由共轭效应，然后让键长平均，那它就有空间让摩擦产生的电荷自由移动。然后高分子发光显示器就是旁边这个上面这个图就 PLED， 它类似 LED。然后总而言之，高分子这个材料它就物美价廉，而且可以在恶劣的环境中有相当不错的特性。然后在高科技发展有相当不错的愿景。然后这个是我们的资料来源。然后这3位科学家就是对高分子会导电有相当多的贡献。然后我们报告到这里，谢谢你的聆听。我记得，这个我很老了。我记得30年前哈，当我还是在当研究生的时候，那时候这辈子，当时这样讲好了，我在当大学生的时候，在台湾念书的时候，其实台湾在科学上面来讲是比较封闭一点点的，我们拿到外国资料是拿不到的。我自己一方面也比较没学识，所以没听过。后来到美国念书当研究生的时候，第一次听见有人在讲说，我们塑胶可以导电，那时候听吓坏了，说啊，塑胶可以导电，那以后我塑胶还能够怎么用哈？那没想到说，现在在你们报告里面显示出来说，哇，塑胶这些东西可以导电的话，其实可以做很多很多的用途啊，这个时代真的差非常的多了。那你们在介绍这东西的时候，看起来资料准备其实相当的完整啊，只有一点点小问题哈，就是说因为这里面所牵涉到的那个物理的理论的部分，坦白讲是比较复杂、比较难的啊，所以你们要在很短的时间里面要介绍出来的话，一定是不可能的事情，叫我也不可能啦啊，所以这边是有点可惜，不过这不是你们的错啊。倒是有一点点小建议哈，就你们在介绍的时候，你们这个PowerPoint 的背景啊，干扰到你的正常要显示的主要那些文字的部分了啊，所以下次要选择的时候，可能要记得背景不要让它干扰那么多啊。然后另外就是说刚才你在介绍那个小游戏的时候，我想说，什么小游戏好好玩，想要看你解说。你看你解说了以后，然后接下来
后来就漏掉了好几页。我不晓得是因为你本来想解说，后来担心时间不够，所以就算了，还是大家没有搭配哈就漏了几页了。哦，是这样，那你就决定。哦，是这样子哈 ，OK， 那是有点可惜，因为我很想知道说，哇，接下来你要讲什么东西，哦，那最主要我能够注意到就是这几个小缺点呢，大概2个小缺点而已啦，其他部分我觉得资料的找寻其实是做得非常的完整，啊，那个理论的部分的话，哈，可能因为你在介绍的时候，我听不太出来说你对那个理论的部分熟悉到什么样的地步，啊，那最有可能是说你可能还没办法真的完全抓到它里面的那些重点才对，因为照我所说，这里面其实很难，甚至我到了大学3年级教完量子物理，教完他们以后，我相信上我课的同学大部分其实还是搞不太清楚才对啦，啊，所以那其实也不是你们的错就是了，这个题目确实是很难的，但是我觉得题目选的其实